not sure if you know this, but when we first met, I got so nervous, I couldn't speak. In that very moment, I found the one, and my life had found its missing piece. So as long as I live, I love you. OK, 今天是一个特别的日子，今天是我人生中最幸福最难忘的时刻，也是我们相恋的3880天。很有幸我们能够相遇、相识、相知，今天我们一起彼此陪伴走向未来。没想过当新郎会是一种怎样的心情，什么样的感受，几个星期前的紧张激动今天终于到了，此时此刻体会到了我是幸福的。2008年相遇，遇见了你，我们从很普通的同事而相识，然后不知从几何时开始，我特别注意你，每每在开工前的 briefing， 我都不经意地瞄向你坐的方向望去，你都会坐在最前排的地方，你那专注在聆听的眼神，慢慢开始让我不知不觉地吸引住，好想好想多认识你。不过我也有犹疑担心过，不过想多了解你的感觉胜过我的担忧。就这样，在2011年3月12号，你接受了我，就这样我们相知相爱交往了10年。谢谢你一直都在我身边陪伴，也谢谢你包容我的一切不完美，谢谢你包容我时不时任性的小脾气，也谢谢你为我带来生活中的浪漫与惊喜。谢谢你终于愿意接受了我，谢谢你老婆。在今后的日子里，我希望你不要为了任何人而改变自己，因为在我心中你已经是最完美的。我很幸庆在我人生中遇见我愿意呵护一生的你，我是幸运的。虽然我不能给你最富裕的生活，能给你的也不多，但我会把我最单纯的爱和守护，将你宠成世界上最幸福的女人。我们一定要幸福一直到永远。最后我想说的是 Big One， 很高兴你成为我老婆， I love you。我没有想到他写那么多，我的比较短一点。就是已然一起走过10年的我们，从相识、排斥、接受到磨合，我把你对我的宠爱、无怨无悔的付出都看在眼里，然后更加坚定我的信心，与你结为夫妻，从此祸福相依，不离不弃。我只能说，遇见你是一切都是最好的安排，谢谢你出现在我的生命里，老公。